刚刚我和首席呢一起讨论了一下中国股市最新一轮上涨的一些原因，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将会继续聚焦中国股市是否会持续上涨，而有哪些板块值得我们继续关注。欢迎首席。那么对于 A 股的这波增长行情呢，很多人还是处于一个观望的态度，那么你认为 A 股现在是处于一个什么样的阶段呢？应该说从一个如果说是看好它将来会走出一波上涨的行情的话呢，应该它属于整个的上涨的牛市的一个早期或者早期过半的状态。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如果你去看中国股市上涨的幅度相对它之前的高位，包括一些上涨的一些核心的一些板块或者股票吧，目前的上涨呢首先可以看到几乎所有板块都在涨，而且呢是板块轮涨，这一点非常重要啊。这从某种情况来看呢体现出了这可能是一波牛市的开始，因为这不是一个短期两天上涨又重新下跌的过程。当然了它可能中间会有起起伏伏，但是呢整个的上涨呢是几乎涵盖了所有的板块如果从今年年初开始到现在呢，基本上所有的板块全部都是上涨，而且上涨幅度也不算小。那么如果从阶段性来看呢，我们可以看到目前领涨的以绩优股蓝筹股的板块和一些比较明显的周期股为主这个呢是一个比较明显的牛市开始时候的迹象。因为在牛市开始时候呢，往往是因为之前的股价过低或者估值偏低，而这个时候进入市场的一些资金首先追寻的是那些价值比较高而且比较稳定的这样的一些估值偏低的股票，大家还没有急着去追寻那些增长型股，而是首先把眼光集中在一些价值特别好的蓝筹股。稳定性的对，因为这些稳定性的蓝筹股目前估值都已经偏低了，就是你在一个非常低的谷底开始这一轮涨，所以这种牛市的表现呢应该说是一个牛市偏早期的迹象。如果我们来看板块的话呢，在过去一段时间可以说领涨的主要集中在像银行金融甚至包括一部分的制造业的一些大型的制造业这样的一些典型的蓝筹股和周期股当中，还没有分散到一些中小盘股或者一些其他很特别的一些行业应该说从这个阶段来看未来的中国股市可能还会有进一步上涨的一些空间。那如果说现在 A 股是处于牛市的第一阶段的话，那么你认为投资人该如何去选择这个投资方向呢？在牛市刚刚开始的时候，如果说我们判定这样未来会是一个比较明显的上涨的趋势和走势的话呢，在牛市中早期呢应该说是比较容易做投资选择的。因为第一，大多数东西呢都属于价值偏低，几乎买什么都有可能会赚钱，这是第一。第二呢，就是这个时候呢你去买一些绩优股是比较放心的。因为呢一般来说呢大盘股呢是先涨，然后呢在出现了估值偏高重新下落的时候呢，跌得最狠最惨最快的是那些中小盘股和带着一点点投机因素的一些股票。但是那些绩优股呢，它的波动相对来说呢幅度没有那么大，那么在牛市早期那些大盘股还是有机会的，因为他们的估值呢还是偏低一些。在这个阶段我觉得可能大家去看一些绩优股和大盘股是比较不错的，是其二呢，因为呢如果我们判断是一个整体的牛市，而这个牛市呢可能距离结束还有那么一段时间，这个时候呢最容易的另外一种做法呢就是去追寻指数，比如说去找一些这个指数型基金或者一些大盘股基金等等，那就是比较容易的，你也不需要去选股在现阶段来说。好的，那如果说现在投资人想要去投资现在中国股市的话，你认为哪些板块值得他们去关注呢？如果说遵循我们刚才讲的，那可能会是在银行和金融板块、券商板块这个是遵循这个牛市的这样的一些板块的轮动的一些思路但是呢如果从长远的角度来讲呢，我觉得可能科技方面大家还是可以值得关注，医药科技养老型的，因为这些东西呢是未来中国经济发展的一个新的结构性的方向那么制造业呢相对来说可能就没有那么的重要，或者一些比较粗放型的制造业呢总体前景还是稍微差一些，可能有更多科技含量的中高端的一些产业会值得关注。还有呢就是可以满足更多的本地消费需求的一些服务业，所以我刚才总结了有科技啦医药对金融本身是一个长期需要的，然后呢还有可能甚至养老也有关系这些东西可能会值得关注，而且大家可能可以看到有所谓的科创板
对，说到科创板，我注意到现在是得到了一个市场高度的关注啊，因为在这个 A 股上涨之后呢，我们也注意到与科创板并试点注册制的这个配套规则也在是3月2日凌晨正式发布实施。那么首席呢，我们就是简单分析一下，就是科创板块内有哪些比较细分的是值得关注的地方呢？我觉得可能更核心的是关注这个科创板块的一些特色吧。嗯，因为我们知道呢，之前中国出过创业板，出过新三板，尤其创业板的一度非常红火。对，在上一个周期的顶点的时候，创业板表现非常好的，但是随后呢，有几乎是崩盘的阶段。最著名的例子当然是乐视了，整个的给人留下了一个不太好的印象。对，那么呢，科创板呢又是一个全新的板块，而且呢和当时创业板呢有一些地方相似，比如说它对于上市的要求呢比主板要稍微放松一些。嗯，那么这次科创板呢也就允许还没有完全盈利的公司进行上市，那么像这样的公司呢，它如果受到市场追捧的时候呢，有的时候可以估值涨得非常高，甚至呢有可能会出现创业板刚刚开始的时候呢一阵疯涨。嗯，但是呢这里面有一个核心的点，我觉得很多投资人需要注意的，就是这次科创板中国想要试行注册制。对，注册制本身和审批制有个巨大的区别，就是只要符合最基本的条件就允许你上，只要有人买你就可以上市。这个和审批制不一样，审批制的话呢证监会啊包括证交所要对上市的公司进行非常严格的审核，那么注册制是没有这个环节的，也就是说更加放松了。对，对它审核是比较相对来说比较的放松的。嗯，那么这个时候需要投资人有更强的风险把控意识和公司的这个分析的能力。嗯，如果是不小心的话呢，这里面肯定就有可能会有雷，比如说上次创业板就会出现各种各样的问题，这次也是一样的。那么这种东西当然会和比如说像美国像澳大利亚市场会比较接近，那我们就知道澳大利亚市场上市公司新上市公司不是每一个上市都一定涨的，就因为它是注册制的。嗯，那么它的容量是可以很大的，它可以上市的数量是非常多的，这个时候公司质量本身显得更加的重要很难像中国的主板或者以前的情况一上市先拉10个涨停板这种情况如果是一个真正注册制呢会有一些些的疑问。所以首席的意思是指投资人应该避免那些炒概念的那些科创类的公司，而去应当去关注他们更多的这个公司的盈利模式。是可能需要更加仔细的去关注一些公司本身。嗯，不是听一个概念，比如说我们搞 AI 所有的 AI 公司都是好的吗？不是的。我们搞区块链所有区块链公司都好吗？不见得。你要仔细去看一下这个公司本身的情况。嗯，这里面一定有好的公司。我们知道事实上全球第一大市场美国股市目前占的最高的板块已经变成了科技公司了。嗯，而且这些科技公司表现非常好，甚至很多的非常强大的科技公司在刚上市时候也不见得是盈利的科技公司不一定要立刻盈利我觉得这个概念呢并没有任何问题。但是呢，投资人需要有一定的甄别能力，这个是开始考验大家的真正的理性的投资的这样的一些观念的时候了。好的，非常感谢首席的精彩分析。相比于去年的动荡呢，今年股市的情绪明显乐观了许多，至少短期来看，投资者承担风险的意愿是显著上升。那么市场的美好时光又回来了吗？这样的牛市能够持续多久呢？欢迎大家关注和订阅澳财网微信公众号和 YouTube 频道，留言分享您的见解。感谢收看本期的澳财聚焦，我是以诺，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